大家好，我是雅欣。关于《西游记》的故事，我们应该再熟悉不过了。那谁的童年不是在电视机上刷了一遍又一遍的《西游记》？那我想问，这其中哪个篇章是让你印象最深刻的呢？我想女儿国的这个故事应该是让我记忆犹新的故事了。你看，貌美如花的女儿国国王爱上了这个一心求佛的唐僧，然后抓走唐僧，想要与之结婚的蝎子精，这两人之间上演了一出两女争一夫的大戏。特别是这个只有女子没有男子的国度，还有喝了这个河水就能怀孕的子母河，让很多人都向往这个传说当中的女儿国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其实真实的历史上还真有这么一个国家。早在《山海经》的记载里面就有这样的一段描述，说女子国在巫咸北，两女子居水周之，一日居一门中。相传女儿国境内呢有这么一个池子，说只要是女孩子在这儿沐浴洗澡，就能怀孕。但是你如果生下的是男孩，那这个男孩活不过3岁。于是呢，慢慢的这个国家就变成了只有女人的女儿国。而这个池子呢，恐怕也就是后来我们说《西游记》里面的子母河，就是喝水它就能怀孕的原型。在后世的历史典籍里面也多有女儿国的记载，比如说《大唐西域记》里面写说，佛岭国西南海岛有西女国，皆是女人，略无男子。但是呢，同一时期的另外一部说《唐会要》里面就说了，说东女国，东女，西羌之别种，以西海中有女国，故称东女国也。这里的西女国其实不在我们国家境内哈，东女国才是史料当中记载最多的女儿国。说在绵延千里的横断山区里面，因为这个环境也比较闭塞，是吧？于是固守传统的女儿国就在此定居了。他们呢不被外界打扰，所以说很多这种原始部落的这种社会制度包括习惯得以保存下来。但是呢，这个女儿国呢也不像《西游记》当中写的那样，好像就都是女性没有男性，它只是区别于这个大山之外的这种重男轻女。这里呢是以女性为尊，一切呢也都以女性为主导，跟女儿国一样。这里也是女性当国王，然后呢，这个女国王的身边也有丈夫。不过呢，他们一般不会参与到这种正事上去，也没有什么决定权。而负责各种事务的大臣们也都是女性。你像常备的防御的士兵呢，就是男性为主了。直到今天，在横断山区的深处，仍然我们能够看到一座高度接近50米的碉楼。相传说这里呢，他们就曾经是女儿国女王的宫殿。确实，《西游记》为我们描绘了一个神秘又令人着迷的女性世界，但是历史上真正的女儿国，又何尝不是当时女性的一个向往的理想地呢？你看，这里没有男尊女卑，也没有压迫，没有束缚，在一个对女性不那么友好的封建社会里面，女儿国保留了自由的最后一方净土，这或许就是女儿国的理想意义吧。好啦，今天就聊到这儿，我是雅欣，下期见。